哎呀，好想吃棒冰啊！我的棒冰，什么情况？哎，这个是哇，奥特曼对战擂台耶！怎么会在冰箱旁边啊？冰箱里面怎么回事啊？我去啊，有没有搞错？冰箱里面居然有一个这么大的德克奥特曼，谁放的呀？不会是母老虎吧？这给奥特曼保鲜吗？啊？喂，这是对战擂台，你们看，德克奥特曼，这个是哇欧布奥特曼，哎，还有赛罗，怎么放到冰箱里面呀？真的是啊，拿出来，这个东西可不能放冰箱呀，拿出来。还有我的德凯也拿出来吧，这放冰箱干嘛呢？难道是保鲜一下吃掉吗？不可能吧，这不能吃的呀。看看母老虎还放了什么东西啊？这边应该没有了吧？看看抽屉里面，抽屉里面，哎，这边抽屉里面还有4包的豪华呀。看看后面一个，哎，居然有一个宝可梦哎，这是皮卡丘，不是吧，兄弟们？看看这边，这边好像也没有哎，哎，不是吧？2包荣耀也放在冰箱里面，这上面应该没有了。关上，关上，看看这一边，哎，什么情况？这个是迪迦特曼，我好冰啊，兄弟们，不会是想做成棒冰吧他？这边是泽塔阿尔法装甲，哎，还有卡包耶，哇，1元包，什么情况？哎，还有个奥特曼盲盒耶，里面的隐藏盒我还没看出来呢，真的是。哎，你们看这边还有一个，这是掌上擂台，2个盲盒，看看能不能开出隐藏款。这边应该没有了吧？哇，你们看，发现什么冰箱里面？哇，一个大德克奥特曼，然后是掌上擂台，还有奥特曼盲盒，3个对战擂台。你们看，哇，这个是超可多的奥特曼呀，兄弟们！然后是2包荣耀，4包经典，4包豪华，还有个皮卡丘，兄弟们，母老虎太坏了吧！走，拿过去，再来吃了。为了告别即将结束的2022年，现在只要在评论区输入“再见2022”，就会触发发光彩蛋特效，快去试试吧！据说学生党不能用这个手势同时完成点赞和关注。输入“再见2022”，发送。哇塞，兄弟们，真的有特效哎！你也来试一试吧。好了，现在我也来试一下，用这手势完成点赞跟关注。来，哎，确实不行哎，我就不相信有人能做出来。好了，你们说这里有没有隐藏款的？我的隐藏款呀！那我们先拆卡包，就拆这个吧。来，迪迦哥保佑，祝我开出好卡！哎，3S 啊！继续，来，不会吧？又是 S 啊！兄弟们不要慌，我感觉快来了，又是 S 啊！继续，我就不信！哎呀，兄弟们，怎么回事？下来豪华了，豪华也要给力啊！豪华，你再不给力就不行了呀 ！S 啊！来，哎呀 ，S 啊，兄弟们，来，哎，终于来了，兄弟们，一张UR双人卡，要是跟再往上买21，一张满星卡不破。来，继续，又是一张满星卡，是 SS 啊，布鲁奥特曼月水形态。好了，还有2包荣耀，给我荣耀，来，那伊斯奥特曼，然后是张 UR，哇，邪恶特里加，还行，看看这一包了。来，帕瓦德奥特曼，又是一张UR，哇，欧布奥特曼暗耀形态，帅呆了，兄弟们！好了，现在开盲盒了，好像是这个掌上擂台，来吧，看看是什么？哎，哇，兄弟们，是隐藏款哎！哇塞，德凯隐藏款呀，牛！看到没有？德凯强劲型是个隐藏款，兄弟们，666啊！来看看这个盲盒，盲盒里面有什么东西？来，拆开，哦，这个捷德奥特曼银河出生。还不错，兄弟们，捷德银河主神66。那好了，本期视频就到这里，我是安大智慧。大家如果喜欢看我视频的，可以给我点赞关注哦，拜拜。